天干地支五行对照表。天干地支简称为干支，源自中国远古时代对天象的观测。关于天干地支的知识你知道吗？时干又称烟逢、占蒙、柔照、强雨、祝庸、图为、上章、重光、玄翼、朝阳。十二支有困顿、赤奋弱、射提格、禅烟、直徐、大荒落、敦脏、邪洽、君贪、作恶、烟帽、大渊县。现在简化后的天干地支为甲、乙、丙、丁、戊、己、庚、辛、壬、癸，称为十天干。子、丑、寅、卯、辰、巳、午、未、申、酉、戌、亥，称为十二地支。十天干和十二地支依次相配，组成了干支纪元法。天干地支的发明影响深远，至今依旧在使用天干地支，用于历法、术数、计算、命名等各方面。